今天给骑友们推荐一款 GoPro 的小配件。它的主要作用呢，就是用来防止风噪。如果你没有配这个防风罩的话，你的视频会有呼呼呼呼的风声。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看一下效果吧。首先是不带防风罩的声音效果。然后是带了防风罩的声音效果。可以看到收音效果的改进还是很明显的。这个防风罩淘宝售价只要20元人民币，喜欢的小伙伴可以考虑一下哦。那这期就到这里吧，拜拜。